压轮的安装和震动刀类似，这样我们把压轮装上去，然后调节它的深度。下面放你要切割的材料，然后这里要选 wheel 压轮，我们调节向下，对它移动。好，它压到材料了，然后我们左右移动，往左移动。我们可以看深度太深了，我们需要往上调一点，然后再往左移动。刚才太深了，现在又太浅了，我们再按一下，向下移动一点，然后还是有点浅，再移动一下。现在差不多可以了。然后我们点下边这个 set 75.913，会移动到此处 set 75.913。